前2天跟财友聊天啊，这个财友是开彩票站的啊，人家呢好心啊，好心想给我点建议，哎，没少看我的视频，跟我聊天想给我点建议，哪知道我那天呢挺开心，一听他是开彩票站的呀啊，再一听呢他经营的呢也是一般啊，我呢心血来潮，当天也是好心，夸夸夸夸夸，我那个嘴没把门的似的，给他了一顿啊建议。后来他也是为了称量我，给我发了一些计划，玩了别的彩的一些计划，然后我就跟他说这个东西怎么看合适，哎，他一听是那个意思啊。说到哪个东西呢？哪个玩法呢？其实彩票圈的老鸟、老彩民，彩龄在10年以上啊，原来在计划群里混过计划群的，打过高频彩的，应该都看见过这个计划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前3后3中3是吧？3道通杀，或者5拖多少啊，是吧？6拖多少？那么一中奖呢，是不是？他一中好几个，中3也中了，前3中了，后3也中了。哎，再有的他装逼怎么打呢？人家给你发大底啊，单期几百注，6、700注，是不是？他不是，他就发几十注。你看像这个似的，哎，45注，让外行一看，哇，这个东西很牛逼啊！哇，人家都几百注发，他发几十注。其实这个东西是混合组选啊，包括还有的怎么打呢？有的彩民好打这个，就是说5星1码5个位置都是打一个数啊。其实这3个的看号法、组号法都一样，不管我们看这个5星1码也好啊，看这个也好呢，它都是看什么呢？都是看这个中3就可以了。咱们拿排列5举例子啊，那些个彩一通百通。排列5举例子，随便给朋友们拉一下期数。如果他要在正当间开了，那么他的前中后很大可能性全给打击上。所以说看这个东西，看这个，哎，看中3怎么看呢？看着哈，中3这期开奖开的是552啊，你看它5星，这不能看出来这5星开奖号吗？它最近的3期开奖号里边必然是有号的啊，一眼扫过去必然有号的。那么它这3期开奖号开的什么呢？0124589啊，0124579。那么36就不用管了啊，36这2个号你就不用管了，就是0124啊，0124579啊，789这几个号管，我们选一个就行了。选哪个呢？你别选这个一眼看上去当下挺热的，你整个看它这个37、27，它前边冷够了，是吧？这些承载一个回补的趋势，那么这个号呢，未来几期它必然是冷不了的。知道吧？所以说这个号你一眼就选这个0行了，看着0、163期、4期，是不是这个10期、5期啊？你都选这个0，你跟它个3期、5期，它肯定是跑不了，铁的啊！前面冷，知道吗？现在出来几期是一个回补的趋势，它跑不了。然后就是这个0配号了啊，0配号了怎么配呢？你记住了，配6个号，0配完大号配小号，你这个配的这几个号要有大号、有小号、有单号、有双数。哎，先看0配哪几个小号呢？你看看，就是最近看这个5星开奖号就行了。看01有号啊，01有号，04有号，03有号啊，0配134啊，0配134。那么大号呢，0配79有8 134 789就好了。那么组号的时候就这么一个东西，0配上1、3、4、7、8、9，直接他们打这个计划就可以怎么打呢？哎，0拖134、789 3道一起打，这个号说出来是215注，转成组选，看见没有？就是这个号45注。如果要打5星1码5个位置全打0，就跟它个机器啊，就是这么个东西。我们看看未来机器，我这个底怎么样？0拖134、789，朋友们看一下啊。0看见没有？中3这有个0，中3我就有个0，这很厉害了啊，很厉害了。中3 980啊，中3 980，我们给你看看我这个号中没中？中3980有号吧？是吧？那么你看看后3什么？后3是807，怎么样？是不是这一下就中了2个吧？哎，再给你们推一期说一下。好，这个还是看它这个5星最近的3期开奖号啊，12304、0123456788、01234578，这个9就不用甩过去了啊，0123456788，最近几个号哪边冷哪边回补的多呢？还是这个0，看见没有？16期、11期2个冷完了，现在
出这个零啊，出这个零，短期回补了几下，出这个零，感觉这个零它是肯定有的啊，零肯定有零，咱们出这个号呢，零这是跟4配的啊，跟4配的，这是零跟2配的24，24，这是盘3，零配234，零配大号呢859，234-589，零拖234-589，零拖234-589是这么一个东西啊，234-589。好，我们看看未来近几期怎么样。17啊，17，我操，看见没有？无形打几个零，哎，无形要打几个零，前3有了，中3有了，后3有了。不过呢，这个中3没中哈，因为它是010嘛，是吧？前3701啊，零拖234-589，哎，后3中国后3有了啊，后3有了，它就是这么一个东西。其实这个东西一通百通的，咱们刚才是说拿着中3说的是吧？其实中3这个东西你练好了啊，练有感觉了，去玩这个2星了。其实2星看看那号呢，和那个东西都一样，一通百通，都是大同小异啊。2星呢也是看这个回补啊，随便给你们拉一期说的，和那个看号法完全是一样的。看它前边有一漏的期数多，现在处于连出的，哎，你看这个9就不错，13期一漏，9期一漏是吧？短期出的多，你追这个9、5、6期它跑不了，追这个9、5、6期它跑不了啊，追这个9，然后9看看它最近几期跟什么配，看着24、56、78啊，24、56、78，024、56、78、24、56、78，这就行了，9就配个24、56、78就可以了，哎，直接9配个2、4、5。6、7、8、9就可以了，一般这个号就这么开，这号出来多少注呢？哎，就是12注。既然说到小概率了，我再给你们说一个别的。我最早玩彩票时候呢，用的一个打法就是玩2星哈，玩2星这个看号法啊，和3星还不一样啊。我当初最早的时候，我看2星看什么东西呢？我就是看这几个号的一漏期数啊，一漏期数，也就是说看的最近这些期就可以了，不用说看的上下这么多一漏期数。它有的呢号码是一漏啊低于10期，有的呢是一漏10期以上啊，10期包括10期以上的。你看这个，最近这个0，这是一个一漏到16期以后开出来了，是吧？一漏到16期以后开出来了，下边呢是8期啊，是8期，这个5也是一漏到11期以后开出来了啊，这个6呢一漏到19期开出来了，那么这个3是一漏到9期开出来了，这个5一漏到9期开出来了啊，这就是0、3、5、6。0356啊，0356这4个号，0356这4个号最近几期的超过9期、10期以上的大一漏，他们出来好几次。0356，你记住了哈，未来如果追号，这几个号很大可能性噼里啪啦开啊，0356噼里啪啦开，因为这个走势它有一个可能，要不就是说低于10期的这个号它经常夸夸开，要不就是说哎，超过9期或者以上的大一漏，这几个组合咔咔开，开冷开热，开冷开热，它是这样的开。0356，看看这几个号啊，哎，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35，再往下，34，你看见没有？我说的什么？哎，这就是它冷完了以后回补转化的这么一个过程。好，我们再拖一个说一下，这个。4、2、3、7、7、8、2、3、4、7、8、2、3、4、7、8、9。那么这几期2、3、4、7、8、2、3、4、7、8这5个号2、3、4、7、8啊，频繁的在这开，看见没有？这个隔2期蹦出来了，这个隔3期蹦出来了，隔1期蹦出来了，2、3、4、7、8。那么这几个号就可以为重点关注的。为什么？你冷号才2个，看见没有？9。这个09期没有，这个11期没有，是吧？这几个啊，就可以作为重点关注的啊，重点关注。2、3、7、8啊，2、3、7、8，往前进一下看看，有个1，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7、8马上就开出来了，是吧？好吧，这就是咱们今天全部的分享，感谢关注，我是李逵，下期接着聊 ，OK。